好，我是 Vivian， 今天要来测一个超级食物奇亚籽，但是因为单吃奇亚籽很不好吃，所以我会加在无糖豆浆里面喝下去，之后再跟无糖豆浆的血糖波动做比较。我们开始吧。150cc 温水，15克奇亚籽，搅拌均匀，让它泡着，记得偶尔要来搅拌一下，避免结块。泡了一阵子之后就会变成这种样子。换到大一点的杯子，加入豆浆，搅拌均匀。测空腹血糖，空腹血糖99。奇亚籽加豆浆，我要开动喽！喝完喽，等一下来测餐后血糖。餐后血糖。餐后血糖97，分析一下数据，喝奇亚籽加豆浆，空腹血糖99，餐后一小时血糖97，差距是-2，所以血糖波动是-2。因为数字和想象的差太多，所以我又测了餐后两小时血糖95，确定了餐后一小时血糖97是血糖高峰。之前喝相同牌子一样大杯的无糖豆浆，血糖波动是16，没想到一样的豆浆加了奇亚籽15克之后，喝完之后血糖波动居然是-2，这真是太神奇了。这样难道要说奇亚籽可以降血糖吗？我上网研究一些文章后发现，有研究指出奇亚籽可以提高胰岛素的敏感性，可以稳定饭后血糖。另外，奇亚籽的脂肪跟膳食纤维含量都很高，吃饭的时候和脂肪与膳食纤维一起吃，本来就可以延缓血糖上升。做完实测之后，深深觉得称奇亚籽为超级食物真的只是刚刚好而已。奇亚籽没有味道，建议添加在其他食物中一起吃。我之前创作了不少奇亚籽的食谱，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影片下方的资讯栏。我今天吃的15克的奇亚籽热量72大卡，跟一颗白煮蛋的热量差不多。把奇亚籽加到食物中一起吃，会增加食物的热量，因此我们可以减少其他食物的摄取，避免热量增加造成肥胖。奇亚籽的神奇功效可以帮助大家瘦身以及控制血糖，不过也要正确适量的吃，尤其要大量喝水，促进代谢的好循环。最后也提醒大家要好好控制血糖与热量摄取，才能好好瘦身，远离糖尿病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给我一个赞，也请订阅、留言、分享，不要忘记开小铃铛哦，才不会错过我每次的分享跟留言回复。谢谢收看。